Hello， 大家好，我是妮妮家的汉堡。今天继续为大家带来搞笑脑洞美漫《辛普森一家》第28季第14集。要想生活有趣，就得上班摸鱼。辛巴在核电厂玩起了多米诺披萨，从他的工位起始，途经秃头的办公室，再然后是核反应堆，最后推倒装有披萨的盒子，让里面的披萨自动分块掉进他们嘴里。整个过程毫无纰漏，相当完美。不料辛巴还没来得及高兴，就听见了秃头的声音。但他这次居然不是来训斥辛巴的，而是告诉他在数纽扣比赛中获得了冠军，所以过来把奖品给他，还顺便奖励了所有员工1天假期。这当然不是秃头突然良心发现大发慈悲，而是他需要背着人处理尸体。这天上掉馅饼来的假期，辛巴决定回家和妻子一起享受。没想到还没进门，就看到了辛妈姐姐们的车，这心情一瞬间就不美丽了。一进家门，发现大家全都穿戴整齐，准备去参加车管局的颁奖礼。刚好辛巴不上班，辛妈就让他也一起去。车管局是辛妈姐姐们上班的地方，他俩威胁辛巴必须去，还安排了最差的位置。被逼无奈之下，他只好参加了这无聊的颁奖礼，但他也没让这两姐妹好受。他们主持的时候，他就一直在台下唱反调。这两姐妹的内心也是强大，完全不在意辛巴如何作妖，甚至还搬出了汽车宝贝装来活跃气氛。但这实在太过辣眼睛，辛巴是1秒都待不下去，坐上车就狠踩油门逃离了这里。好好的假期就这么被糟蹋，辛巴憋了一肚子的火，正打算去吃点薯片消消火，可没想到快餐店改革了，汉堡、薯片都没有了，只剩下什么乳酪辣酱三明治、牛肉香菇热狗等等，这些都实在太健康了。辛巴想要的是那种地沟油炸的垃圾食品，而这里连番茄酱都变成了蛋黄酱。辛巴崩溃的逃出了快餐店，还劝走了后面打算进店用餐的客人。此处没有垃圾食品，辛巴又想找别家，没想到他开遍镇上的大街小巷全都没有。绝望之下，他只能祈求上帝，这位吃货的挚友，用神圣的油脂洗刷他，把蛋卷赐给他，又或者是披萨热狗，只要能边开车边吃。可能是他的诚心感动了上帝，前方竟真的出现了一个辣热狗的广告牌。见到店主之后，辛巴还是不放心，问他这里最健康的东西是什么。店主指了指旁边的海姆立克急救法，辛巴一阵欢呼，还是熟悉的配方，还是原来的味道。小姐姐啊，咱们到家了。直到第2天晨光微曦，辛巴才回到家。此时全家人正在沙发上等他，辛妈在等丈夫给自己一个解释，为什么一晚上都没回家。辛巴觉得这没什么好隐瞒的，就回答说去吃热狗去了。辛妈想了一下，这借口倒是蠢到假不了，不过就算说的是实话，她还是很生气。你现在看我也像热狗吧？那必是不可能的，因为辛妈是汉堡。辛巴让妻子别这么火大，毕竟那可不是普通的热狗，而是杜斯的手车家卖的热狗。这个名字勾起了老辛普森的回忆。他说辛巴小的时候自己常带他去，那时候他和妻子，也就是辛巴的母亲，每周3都会送辛巴去那个地方，等他们做婚姻咨询。那时他们夫妻俩常常闹矛盾，哪怕是开车去做咨询的路上，他们都能因为到底谁的方向是对的而争执不休。老辛普森觉得妻子就是老爱指挥自己，而事实上他妻子只是因他每周都迷路才提醒他。老辛普森的刚愎自用在对待辛巴时更是如此，孩子不希望爸妈吵架，却被他曲解成辛巴喜欢看他们起争执，然后就是他们去做婚姻咨询，把小小的辛巴送到了杜斯那里。店家也许看出了这小男孩的忧伤，主动请他吃了根辣热狗，之后就一发不可收拾。记起那段回忆后，辛巴开始觉得他就是从那时开始选择用吃来掩盖感情的，通过这种方式来遗忘痛苦，确实让人难过。不过辛巴觉得他也借此拥有了强大的抗压能力，甚至他开始希望出现什么糟糕的事情，好借此来增加自己的食欲。辛巴这嘴不愧是开过光的，添堵的人立刻就来了。辛巴的姐姐们因为办颁奖礼超支被辞退了，为了省钱，现在只能暂住在家里。看着姐妹俩那嚣张刻薄的嘴脸，辛巴直接吓懵了。再回过神来的时候，已经在杜斯热狗那里了。因为那段回忆，辛巴记起了店主，记起他曾经被店主称呼为小热狗，所以也想问问对方是否还记得自己。可惜很遗憾，无论辛巴如何描述，店主仍旧没能在记忆中搜寻到他的身影，哪怕他都能记得1961年芝加哥黑鹰队的首发阵容。被重要的人遗忘，辛巴觉得热狗都有点不香了。这天辛巴又被秃头训斥了，赶在听到被辞退的消息之前，辛巴就按下了陷阱按钮，然后顺着管道滑到了车旁。在一眨眼的功夫，他已经又坐在了杜斯热狗那里。这热狗的味道仿佛真能抚慰他的一切伤痛。渐渐的，这里的客人也越来越多，阿可的快餐店再也无人光顾，甚至连阿可本人也成了杜斯的老主顾。有一次辛巴去那里的时候，恰逢听到店主在唱歌，就应声附和起来。这两人的配合确实相当默契。然而歌曲结束，店主还是记不起辛巴是谁。但不管怎么说，热狗的出现确实缓解了辛巴的悲伤情绪。不料某天，他看到了郁郁寡欢的辛小妹，就问宝贝女儿
儿发生了什么事，金小妹就把广播站被夺走的事告诉了老爸。这件事的起源是学校广播站召开的紧急会议，因为早间新闻，广播站的广播评分急剧下降，甚至连混混们毫无营养的游戏实况都能将他们踩在脚下。所以作为领导人，马丁有些沉不住气了。金小妹不明白为何他会这样，他们成立的初衷不就是报道想报道的吗？然后不去管外界的评分吗？马丁说时代变了，他那是幼稚园的想法，不是他们这专业的4年级广播。领导都发话了，金小妹也只得照办。然后他去采访了学校的一名留级生小胖子，还开门见山直入正题，询问小胖子那经典的哈哈是怎么来的。不得不说这问题问得不错。小胖子说这源自于他某次看到了一个混蛋做事很逊，然后就生出想要嘲笑那人的念头。巧了不是，现在这里就有能给小胖子发挥的人，眼镜仔。这次导字眼的新闻并没有引起多大反响，因为这无聊的对话在传播出去之前就被校长以资金耗尽扼杀在了摇篮中。与此同时，他还没收了金小妹的广播帽，无论怎么努力，广播站还是被取缔了，这怎能不让金小妹难过？为了安慰女儿，金爸说带她去热狗摊，她可以在那里做儿童菜单的找词游戏。当父女俩兴冲冲地走到热狗摊时，才发现这里居然关门了，上面还写着永久停业，已卖给新雇主。金爸不肯相信，努力寻找着蛛丝马迹，然而事实上就是这家店确实被卖掉了。老板说他都97岁了，也是时候该退休了。如此说来，确实没理由为难人家。金爸如今只希望他没把这家店卖给小丑阿壳，结果怕什么来什么，说曹操曹操到。除了阿壳，还有春田镇的律师团队，他们打算把手车交给一个3流演员，而且还要完全舍弃热狗，这不是瞎搞吗？金爸不等他们把话说完，就把手车接到自己车上，拖着他扬长而去。金爸的任性招来了警察，数辆警车外加直升机对他穷追不舍。在这紧要关头，金小妹叫住了警长，说自己有能力化解眼前的情况。这女孩坚定的眼神说服了警长，她将自己的麦克风递给了这女孩。接过麦克风后，金小妹首先自报家门，并介绍了整件事情的经过。然而在偷盗手车的原因上，她的解释是金爸正在执行一项任务，那就是拯救一家路边小店免遭抢劫。正在看新闻的漫画男听到这话，立刻就忍不住了，带着胖弟兄们揭竿而起，就打算去拯救这装满热狗的手车。这时金爸车子的燃料彻底耗尽了，车子就这样停在了半山腰，看样子他的任性也就到此为止了。没想到漫画男他们赶到了这里，他们要饮食过度，不允许辛巴就此放弃。于是这群人靠着蛮力把手车继续往上拉，费尽千辛万苦总算是拉了上去。然而一抬头才发现这才拿到哪儿啊？于是这群胖弟兄又开始向上攀登，终于他们齐心协力抵达了最顶端。不料向下一望，小丑他们已经在前方守株待兔了。可即便如此，辛巴依旧不打算放弃，他用手轻轻推动了手车，然后跳上去一起俯冲了下去。无人驾驶的手车不受控制的左右冲撞，然后猛地突破了桥上的围栏，掉了下去。若不是那条锁链缠住了栏杆，可能立刻就车毁人亡了。不过这锁链也承受到了极限，眼看就要断了。在这生死攸关的时刻，那店主出现在了桥上。不，我不能让我的小热狗去死。原来店主从未忘记过辛巴，他一直都记得那个贴心又悲伤的小男孩，只是他觉得自己让辛巴失望了。那时的辛巴需要的是一个父亲，而他能给他的只有塞满鸡屁股的蒸面包。辛巴说他不介意，还说爱那些鸡屁股，也爱他，因为陪他度过童年的不是腊热狗，而是店主。凭借着那双常年开罐头的手，店主把辛巴从死亡边缘拉了回来，一如曾经把陷入家庭纷争的小男孩解救了出来。最终辛巴毫发无伤的和家人离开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喜欢的小伙伴别忘了点赞、评论、加关注，咱们下期再见，拜拜。